公，洗脚啊！你是水温了吗？你就给我端过来。水温正好，可以洗脚了，老公啊。哎，老婆，去给我倒杯水去。老公，请喝水。哎呀，烫了。那我就加点凉的。哎呀，又凉了。没事，我再加点热的。都几点了才吃饭？我都饿了。我演完一集了，就一集了。什么一集？我现在就想求你数鸡。你看吧，辆车。哎呦我的妈！又要换衣服了。自己看这就都是衣服要洗，哪有空陪你演戏？哎，别急呀，老婆，我刚入手了海尔的鱼洗壁挂洗衣机，它有15分钟快洗和30分钟快烘功能。像玛丽莲这种一天要换好几身衣服也没在怕的，而且还能出进出门。它还有 ALT 防跌漏功能，不用担心掉落风险。有这么好的洗衣机，就别